今天我们来聊聊朱墨第3册的战斗体验。句话总结：音效、特效、打击感都做得非常好，人物3D 建模非常精致，玩起来也很轮椅。前台最多能放4个角色，并且4个角色一直都是在前台战斗的，只需手操1个角色，其余3个交给 AI， 按 Q 可以切换角色。下方共有3个能量槽，能量槽会随时间回复，3个能量全队共享，每个能量可以释放1次角色技能。短按1、2、3、4分别对应1、2、3、4号位置的角色技能，长按1、2、3、4释放对应的大招。此外还有连携技，需要满足特定条件释放，技能之间可以打出配合，特效也十分华丽。但有一点我想说，这个敌人攻击的闪红光能不能再加个音效？有的时候特效太华丽，真的会看不清怎么躲，只能靠听才能解决。整体的操作体验上不负众望，朱墨帝绝对是一款未来可期的2游。